就是这样 wave，可以吗？有，我们可以这样，比如说这样，比如说我们在一个间奏里，比如说我这样，就是这样，然后你摇，然后你再给我摆回来，我觉得很帅，有没有？原来你是霹雳舞之类的。哇！有哎，二爷，你回来，你清醒了，可以。哇！你要到你的脚底再传到。OK，那我可能就有点像了。可以，你行的，好嘞。哇塞！你是传给谁？你刚才传给？可以。变着了。可以。那你可以跳这种吗？就简单的而已。OK。就是右边、左边。这种。左右。因为以前啊，弟弟有一个江湖，也不能说是江湖的吧，就是弟弟在学校的时候，其实是大学生艺术团团长。哇，感觉这个就是这种东西啊，你行，我一般是不跳的，我是指导别人跳的。哇，那我就献丑了。王鹤野 ，Go， 王鹤野 ，Go。怎么样？你这个好，再一次。来，您指导我吧，要不你个是在国外寄宿哈。哇塞，我学了3天啊。你的国外是哪？你当时被吓到了？没有，我这是绿豆。我这个是，你刚，locking，是 popping。哇，也可以。你真的不是被吓，有被电吗？没有人看我刚刚。你很厉害，就是他好像是跟我学。这个叫做这叫 popping。嘿，这。配着那个骆驼歌吗？为什么我们2个人像僵尸啊？